这边有他那个写好的白素，看到了吧？写好的白素，还得在上面写两百块钱的。
他老为啥都浓雾了？
这个是康熙的，不是明朝的，这是康熙建的呢。 真的不行。你别让他吵了，行吗？嗯。别再讲了，就是后面了。哪里？这个大烟味弄的嘛。这个大烟味弄的嘛。
走吧，早上跟军儿干啥？哎呀，我给他倒了点儿，完了。